你们期待已久的飞机发射器终于做好了，非常的酷炫啊！只需要上膛，然后放上一辆我们喜欢的飞机就可以发射。下面看一下威力怎么样。准备一张 A4 纸啊，用竹签卷成卷。这样的卷我们一共需要八根，先拿两根中间剪断，然后把它们四根啊像这样子啊粘起来。粘好后放一边，我们再拿出四根，然后把两根粘在一起。再把两根管子的这个地方打上胶水，粘上最开始的配件。再把另外两根管子粘在这个位置卡上对齐就好了。再拿一根管子分成四份，拿出一根粘在这个位置，前面留一点空隙啊，能放出一根管子就可以。这一面也要粘一根管子，粘好后我们把剩下的两根管子粘在刚才两根管子的下面，再拿管子放在这个地方比较一下，比它们多出一点点就可以剪下来，剪两根。再剪一根 5.5 厘米的管子，剪好后我们把这根管子放在这个位置当做它的扳机，这个距离要离后面大概是6厘米左右，然后用锥子在这个地方钻个洞，这个环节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钻好之后我们找根牙签穿过去，剪掉多余的地方，扳机这里能动就可以，剪完的地方用胶水粘贴一下防止掉落。再拿出一根管子放在这个位置抵住扳机，扳机要垂直，然后从这个地方剪断，涂上胶水粘起来，然后拿出四根皮筋打结啊，你们可以用两根，威力稍微小一点。穿过枪前面的孔，不要全部拉出来，拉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把刚才的小管放上去，再从另一侧这边穿过去，也放一根小管子卡住。再拿出和刚才一样的皮筋从下面的孔穿过去，留出一点卡住小管子，然后从下面穿过去，穿过去卡住这边的小管子。然后我们先把下面的上膛，再把上面的也上膛，然后看一下上面如果上面太多了一定要剪一点下去，否则发射不出去。修剪好之后我们上膛，上面只会有一点点的空间，然后放上我们喜欢的飞机就可以发射了。